中国作家莫言获得诺贝尔文学奖，大陆官方强调是首次有中国人获此奖项。而在中国大陆微博上，关于《人民日报》批驳上一个得奖者高行健的评论员文章却在热传。让我们来把镜头交给赵培。大家好，莫言确定获奖之后，人民网的大标题是人民网评祝贺莫言荣获诺贝尔文学奖。中共中央级的媒体是这么评论的：我们需要一个诺贝尔文学奖，诺贝尔文学奖是慰藉，是证明，是一种肯定，更是一种新起点的开始。好一个人民日报评论员文章大肆吹捧了诺贝尔文学奖，原话是这样的：不管承认不承认，诺贝尔文学奖因其奖金丰厚、影响力大和权威而为世人看重。诺贝尔文学奖是一个符号，具有明确的指向性价值。其实莫言不是第一个获奖的华人，之前有一位大陆出生的作家高行健，他在中国待不了了，然后旅居法国获奖了。这一次莫言的获奖让《人民日报》2000年关于高行健获奖的评论是火爆了微博。何青莲在自己的推特中说，《人民日报》在高行健得奖的时候，评论员文章是这样写的：我们要严防西方帝国主义的文化渗透和扶持，瑞典文学院是一贯反动，一贯敌视红色政权，一贯敌视中国人民的彻头彻尾的反动组织，如今他又来中国捣乱，企图破坏我国的和谐环境，广大人民群众要时刻保持清醒头脑。高行健获奖时，人民日报这么报道过中国作家协会态度的：诺贝尔文学奖此举不是从文学角度评选，而是有其政治标准，这表明诺贝尔文学奖实质上已经被用于政治目的，失去了权威性。大家对比一下可以发现，中共的人民日报在莫言和高行健获奖上已经人格分裂了。九评共产党说得好啊，每次立场和原则发生改变，都是因为中共的合法性和生存碰到了无法回避的危机而引起的。真理需要矜持，而谎言永远变化。中共这次需要莫言的诺贝尔文学奖来装点门面，缓解他文化破产的窘境。好，谢谢大家，今天的微视频就到这里，更多微视频在新唐人网站。